第3课，美丽的学校。阮学校真美丽。阮学校真美丽。青色的树仔，彩色的花，青色的树仔，彩色的花，红的、黄的，满世界。红的、黄的，满世界。鸟仔、鸭仔飞啊飞，鸟仔、鸭仔飞啊飞。水池仔边，大家坐。水池仔边，大家坐。美丽的学校，紧来话。美丽的学校，紧来话。